大家好，我係 GM 曾志望，我係 Sophie 葉詩文。新一年我哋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，每日都咁幸福。我就祝大家最緊要順順利利，平凡是福啊！點過好我哋新年？新年啊，有你就得啦。我有佢就得啦咁。我依然愛你，就是唯一的退路。我依然珍惜時時刻刻的幸福。你每個呼吸，每個動作，每個表情，到最後一定會依然愛你。Hello， Sophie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學業進步，快高長大，龍馬精神，馬到功成，萬事如意，心想事成。最後咧就要好似招財貓咁樣，都亦都招到好多財友。